我现在把这个车子给它支起来了，我只支起来半边，然后这边发动机已经在散热了，散热很久了，差不多1个小时，这油已经黑了，跑了1万公里了，这个紫皇冠的哈，东西都弄好，然后这个是放油的那个盆子，然后呢拆这个滤芯的钳子也有了，这是长效的滤芯 ，OK， 长效滤芯加上这个 EP020的紫皇冠，然后加上这个拆油底壳用的这个螺丝13还是多少来着？应该是这个。这是14吧，因为这个用的最多，我猜应该是这个。这个是领那个机油下面的那个盖板的。好，现在开始弄。